你明明已经带娘离开了琼华，那娘究竟是为何而死？她死是因为你。<coughs> 我带着你娘，在太平村附近的青鸾峰布下了结界。我们为补偿心中的愧疚，让青鸾峰成了人妖共处的净土，也成为我和素玉远离尘世的家。那段时间是我看到她笑容最多的时候。 我们决定成为夫妻。若是前生未有缘，此生不负，待重见，来生缘。这是这段时间以来我听到最好的消息了。师说给你们贺喜啊！嗯，师叔远道而来，师叔有什么事？你们带走望舒剑之后，玄霄因西河反噬，走火入魔。 我和崇光、青阳不得已将他冰封了。我听师父说过，被冰封之后将遭受寒冰之痛。冰封玄霄，实属无奈之举，可悲啊！我一生只为铸成两把神剑，功成圆满。 才蒙蔽了心智。即使这两把剑并没有完全铸成，虚和望舒两剑还缺少两块名为阴阳子阙的旷世奇石。但掌门急于成就飞升大业，为了吸附幻冥界的紫青之力，他需要寻找两个至阳至阴体质的宿主持剑，以替代阴阳子阙。这么说，素玉的体质会被侵蚀，就是少了阴阳子阙。素玉啊，师叔对不起你，你身上的寒气。 只有阴阳紫雀才能治愈。师叔，哪里可以找到这阴阳紫雀？关于阴阳紫雀的些许线索，以及望舒剑和西河剑如何铸造、如何毁掉，皆记录于我的手记之中。这本手记如果留在琼华，可能会招惹祸端。我把它交给你们。天青，素云，我所讲的已经是琼华最后的秘密了。 如何决断，也在你们。我去越南王陵的时候，那里有一对蛤蟆，林超说那个就是阴阳子雀，那只是空壳。终于，在我封印了越南王元神的时候，被我找到了阴阳子雀。可我没想到，当我回到青鸾峰，等着我的是两个人。那时你还未出世，你和他之间，我只能选择一个，所以。 我是将阴阳子雀留给了我。苏玉是我这辈子最重要的人，我只想他活着，所以，我选择弃子保母。可他说，当他在大殿成为望舒宿主的那一刻，早就难逃宿命。最后，是我亲手帮他把阴阳子雀的灵力。 昆林放在尸身西东，这样他的尸身就不会腐化。如今昆林被你取走，我们两个也可以尘归尘，土归土，永不分离了。我现在才明白，为什么我小时候因为娘的事情，你就会那么生气。原来娘是为了保护我，牺牲了她自己的性命。天和。 每一次，都想在提醒我，素云是为何而死，所以我对你冷漠责罚。可自始至终，我忽略了一件事，那就是比起我，你更需要的孩子，原谅我。 有件事没时间了，必须告诉你，望书剑宿主另有其人，而阴阳子却最大的秘密是……你说什么，爹？我我听不见你在说什么，爹？怎么回事啊？啊，爹！ 公子，恐怕是余恩公遇见了天机，惊动了明都。